文标题，且谈中国传统古建筑的发展历史阶段。中国古建筑经历了原始社会、奴隶社会和封建社会三个历史阶段，其中封建社会是形成我国古典建筑的主要阶段，直至今天，其中许多方面仍可为我们在建筑创作中提供有益的借鉴。一、原始住居与建筑雏形的形成。早在旧石器时代，中国原始人就已经知道利用天然的洞穴作为栖身之所。北京、辽宁、湖北、浙江等地均发现有原始人居住过的崖谷。到了新石器时代，黄河中游的氏族部落利用黄土层为墙壁，用木构架、草泥建造半穴居住所，进而发展为地面上的建筑，并形成聚落。长江流域因潮湿多雨，常有水患受害，因而发展为干栏式建筑。据考古发掘，约在距今六七千年前，中国古代人已知使用榫卯构筑木架房屋，如浙江余姚和母鲁遗址。黄河流域也发现有不少原始聚落，如西安半坡遗址、临潼江寨遗址。这些聚落建筑设计、墓葬区、制陶厂分区明确，布局有致，这是私家园林的草创阶段。公元前二十一世纪夏朝建立，这个时期夯土技术已广泛使用于筑墙灶台，如河南偃师二里头早商都城遗址。此时木构技术较之原始社会已有很大提高，木构架和夯土技术均已经形成，并不。春秋战国各诸侯国均各自营造了以宫室为中心的都城，这些都城均为夯土板筑，墙外周以城壕，辟有高大的城门，宫殿布置在城内，建在夯土台之上，木构架已成为主要的居住区方式，建筑物已开始使用陶瓦，而且木构架上是用彩绘，这标志着中国古代建筑已经具备了雏形，是中国古代建筑以后历代发展的规范。二、中国古代建筑发展史上的第一个高潮。公元前221年，秦始皇统一六国，建立起中央集权的大帝国，并且动用全国的人力物力在咸阳修筑都城、宫殿、陵墓。令人从阿房宫遗址和始皇陵东侧大规模的兵马俑列队埋坑，可以想见当时建筑之宏大雄伟。汉代继秦，经过约半个多世纪的休养生息之后，又进入大规模营造建筑时期。汉武帝刘彻先后五次大规模修筑长城，又兴建长安城内的贵宫、光明宫和西南郊的建章宫、上林苑。西汉末年还在长安南郊建造明堂、帝雍。东汉光武帝刘秀依东周都城故址，营建了洛阳城及其宫殿。秦汉五百年间，中国古建筑在自己的历史上出现了第一次发展高潮，其结构主体的木构架已趋于成熟，重要商业上普遍使用斗拱。三、传统建筑持续发展和佛教建筑传入两晋、南北朝是中国历史上一次民族大融合时期。此期间，传统建筑持续发展，并有佛教建筑传入，这就是这一时期的中国建筑融进了许多传自印度天竺、西亚的建筑形制与风格。四、中国古代建筑发展史上的第二个高潮。隋唐时期的建筑既继承了前代成就，又融合了外来影响，形成为一个独立而完整的建筑体系，把中国古代建筑推到了成熟阶段，并远播影响于朝鲜、日本。隋朝虽然是一个不足四十年的短命王朝，但在建筑上颇有作为。唐代前期，在首都长安与东都洛阳继续修建规模巨大的宫殿、院有、官署。这个时期还兴建了大量寺塔、道观，并继承前代旭岛石窟佛寺。此期间，建筑技术更有新的发展，
朝廷也制定了营缮的法令，大力支持宋、辽、金时期建筑的发展，与营造法式的班型从晚唐开始。因东国又进入战乱，经济遭到破坏，建筑也从唐代的高峰上跌落下来。但由于结构、手工业的发展，城市布局、建筑技术与艺术都有不少提高与突破。营造法式，这是一部有关建筑和基础的庙宇书，反映出中国古代建筑到了宋代，在工程技术与施工管理方面已达到了一个新的历史水平。五、中国古代建筑发展史上的最后一个高潮，元明清三朝统治中国达600多年，大体上保持着中国统一的局面。由于中国古代社会的发展已届尾声，因此建筑的历史也只能是最后的发展高潮了。元代营建大都级宫殿，明代营造南北两京级宫殿，在建筑布局方面较之宋代更为成熟合理。明清时期大肆兴建帝王院，又与施工形成为中国历史上一个造园高潮。喇嘛教建筑因清朝廷政治需要一时间大批涌现，这些园林规模宏大，制作精美，是中国古代建筑发展史上的一个畸形。明清两代距今最近，许多建筑佳作得以保留至今，如京城的宫殿、坛庙、京郊的屋顶、两朝的帝陵、江南的园林，遍及全国的佛教寺塔、道教公馆及民间住居、城垣建筑等，构成了中国古代建筑史的光辉华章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